RTX 3060的游戏本应该卖多少钱？我打开京东搜索 RTX 3060游戏本，最低的是神州，搭载6核心 i5 低色域高刷屏，然后是机械革命，搭载了上一代的 R7 4800H 处理器。看来价格低是有代价的啊，配置会有短板。但是今天这台电脑确实惊艳到我了，6999元，搭载8核心 R7 5800H， 配上130瓦的 RTX 3060，高色域电竞屏，独显智联都有，甚至还支持100瓦 PD 充电。这价格别说联想、惠普、戴尔了，就连神州都迷惑了呀，太便宜了吧？那么 Redmi G 2021锐龙版的实测表现如何呢？价格屠夫是否实至名归呢？看完全部视频，相信你能找到答案。照例先过一下配置 ，CPU 是 R7 5800H， 8核心16线程，独立显卡是 RTX 3060，最高功耗130瓦，支持独显智联和混合输出切换。内存是双通道 16GB DDR4 3200兆赫兹，固态硬盘是512GB 的海力士 BC711。屏幕方面，它搭载了一块 16.1 英寸 1080p 分辨率144赫兹刷新率的 IPS 屏，标称色域为100% sRGB。它的首发售价是6999元，另外还有一款 i5 加3050的，同样搭载高色域电竞屏，首发5699元。相信稍微懂点行情的人都知道啊，就这个价格，无论是高配还是低配，都是相当残暴的。我真好奇 Redmi 做游戏本
当小白，这是比八评测试，我是猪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